各位乡亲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南投县议员尤浩，尤浩的，伫遮爱特别感谢乡亲对尤浩的照顾佮疼惜，尤浩有认真做服务，拼建设做工课。新的一年，爱祝贺咱遮乡亲大家时大，新年快乐，阖家健康平安。新的一年，新年快乐，阖家如意，行大运，祝福大家。